关中，您插播我们刚刚收到的最新消息，陈水扁的新书《台湾的十字架》即将要上架了。扁办刚刚发表了最新的声明稿，来做出了这样的一本新书简介，预告这本书的内容呢，将会让陈水扁在看守所当中穿的便服的照片以及相关的资料首度曝光。那么也提到了说呢，这是陈水扁在觐见毒囚的斗士告白。而替这本书写序的李鸿熙也形容陈水扁在牢狱当中以这个绝食的方式，可以说是拼了命才写出了这一本书。可以看得出来，扁办现在呢卖力的替陈水扁出了这一本《台湾的十字架》的这个新书来进行暖场促销。这是我们掌握来自扁办的最新消息。那么据了解，陈水扁呢是利用去年在土城看守所深押的短短32天，就写出了这一本名字叫做《台湾的十字架》这本新书，即将要上市了。那么陈水扁找了许多的绿营大佬帮他写序，不令人意外的是，不仅没有一个人愿意，而且书中呢都是引用绿营人士以前在各大场合的致辞内容。这些内容呢，有的根本就不停扁，有的也言明并不是支持陈水扁。而苏贞昌甚至也强调，如果陈水扁贪污，他也绝对不会力挺。就是这一本书让陈水扁用尽了5支圆珠笔水，100页的 A4 纸张，连禁食期也照写不误。台湾的十字架写进了陈水扁从政以来的心声，而新书马上要推出了，依照惯例要找人来写序。特别的是，在这个敏感时机，政坛上竟然没有一个人肯亲笔替陈水扁写序。书中的序都是引用绿营人士在各个公开场合的相关致辞，像是吕秀莲曾说：“我不是为谁辩护，我重视的是程序正义问题。发生在陈水扁身上的滥权羁押，也会发生在任何一名台湾人身上。”而前台北县长苏贞昌讲得更清楚，他强调没有人说贪污是对的，但不能未审先判，如果陈水扁贪污他不会挺。前行政院长游锡堃他表示，马政府上台后司法案件都是用政治影响司法，马英九应该悬崖勒马。这些引用和声明都没有任何直接停点的文字。陈水扁新书一共有苏贞昌、吕秀莲、姚嘉文、苏志芬、游锡堃、闪灵合唱团主唱 Freddy 等人挂名作序，但是又都不是亲笔写的，内容无关停点。也许是在这个敏感时间点，绿营人士选择保守低调处理陈水扁新书的书序。中央新闻陆怡珍台北综合报道。